继承人可以什么领受遗产，你知道吗？领受上帝的恩典所以我们来看今天的经文到底告诉我们，我们可以成为什么人撒母耳记7章1到17节那牧师来读单数节请我们读双数节。那可能其中会有一个是2节在一起的让我念完之后，你们再念下一节好，7章第1节，大卫王住在宫中，上主使他享太平，不受仇敌的侵扰。约柜却在帐篷里。拿单说：“你想做什么就做吧，因为上主与你同在。”但是当夜，上主对拿单说：“去告诉我的仆人大卫，我上主这样说：你不是建造殿宇给我住的人。自从我救以色列人民脱离埃及，直到现在，我没有住过殿宇，我一直住在帐篷里，到处移动。在我与以色列人一起漂泊的年日里，我从来没有问过我所招来牧养我子民的领袖，为什么不替我造一座香柏木的殿宇？因此，你要告诉我你仆人大卫，我上主万军的统帅这样说：你在田野放羊，我把你招出来，立你做我子民以色列的王。你无论到什么地方，我都与你同在。我击败了你所有的仇敌，我要使你跟世界上最伟大的君王齐名。我为我的子民以色列选了一个地方，把他们安顿在那里，使他们不再受压迫。自从他们住进这块土地，他们不断地被强暴的人攻击，但这种事不会再发生。我要使你享太平，不被任何的仇敌搅扰，也要赐给你后嗣。帮我。你死后跟祖先葬在一起时，我会立你的一个儿子做王，使他的国强盛。他才是为我建造圣殿的人，我要使他的朝代继续到永远。我要做他的父亲，他要做我的儿子。他若做错了事，我会处罚他，好像父亲处罚自己的儿子。但是我不会收回我对他的爱，像我收回了对扫罗那爱的样。我把他废了，立你做王。你永远会有后代，你的国将永远坚立，你的王朝永远存续。拿单把上帝向他启示的每一件事都告诉大卫。我们一起来祷告。主，你的话语使我们知道，你所赐应许的国是永远坚立，有应许永恒的后代。谢谢主，跟我们有什么关系？我们透过你的话语，好好来明白，我们是可以成为局外人，或者是继承人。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透过这个应许之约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跟人家签过约，有没有？有签过什么？这个租房子要签契约，对不对？做生意要签合约还有没有？保险要签一下你要注意看因为它的字好小，对不对？一长串，你就在下面勾，要理赔的时候你都没有看清楚对不对？所以我们要很小心，在签约的时候最近我们看到台美之间有一个叫21世纪的世纪贸易的倡议那这个其实是从去年的6月1号开始启动，有这样的一个倡议的一个协商谈判那最早其实可以追溯到大概1979年我们以来
所签署的一个比较完整的结构。那你会说，牧师跟我有什么关系？关系大了啊，因为有关于就是可能关税啦、关务的这一些的处理了哈。我们的崇彦兄啊，在大陆做生意嘛，对不对？这个可能直接都有一些的关系，对不对？那如果里面有关于什么反贪腐如果官商勾结，那我们到我们这边消费者，你会不会付出更多的代价？会啊，所以我不是很了解，但是我们至少知道说在贸易上有一些的谈判，有良好的这一些的作业的规则跟方法。那继续后面其实还有包括劳动、包括环境、包括数位的这样的贸易，还有标准国营事业等等这一些那如果你在做生意，可能你会更明白可能直接跟你有关系，或是间接。那对我们所有的消费者来讲，也是会有一些的影响。那拜登总统他在8月7号美东的时间就签署了这个历史性的就是从1979年一直到现在比较完整，或者是一个比较符合国际高标准的这个里程碑那我们来看，在圣经里面也有被称为合神心意的这位大卫今天我们所看的这一段的经文，这被称为大卫之约跟你旁边说大卫之约，那跟你有什么关系？有关系吗？跟你的旁边说有关系什么叫永远坚立他的国永远坚立，他的应许永远存续跟我有什么关系？有，所以我们等一下来看，你就会明白说，原来跟我们有很直接的关系好，所以我们看到大卫他把流浪约柜流浪约柜就是他被非利士人抢走了，大概超过了40多年了他把它赢回来。然后如果你有在这个过程当中，从撒母耳记下1章一直看到今天我们的经文里面方法要对方法不对会死人的，你知道吗？他们把这个约柜从非利士人手中赢回来之后，大卫用什么来载约柜？用牛车，然后起起口口，然后呢，约柜快倒了，然后有一个乌撒就怎样？好心，你知道吗？好心去扶了一下，结果什么？被上帝击杀。哎呀，上帝你怎么这样？我好心了，对不对？上帝的心意不是里面有记载说约柜要用谁来扛谁来抬？一般人可以吗？跟你旁边说祭司祭司所以记得约书亚他们要带领百姓，约书亚带领百姓要过约旦河的时候，谁走在前面？祭司扛着什么？约柜。还记得牧师讲过吗？昨天我才抬前面呢，今天我放后面，你先下去好不好？不知道会不会灭顶，对不对？要过约旦河，刚好是收割季节，是水满了两岸所以下去如果不会游泳是会死人的。那你做服侍者或者这些长老，来，长老，踏下去好不好？昨天我才抬在前面今天换你死道友不是死冰刀，对吧？所以后来我们看到这个事件，大卫心里很气上帝了，但是他马上悔改，然后呢，他就叫了就是请祭司来扛约柜，然后就怎样把约柜安置在这个耶路撒冷。但是他好像我住香柏木的宫殿，那上帝住在哪里？会幕帐篷这样怎么可以所以他就跟先知拿单说：“我可以为上帝来建造圣殿先知拿单怎样？好上帝与你同在，大主大意，你看没有求问神然后当夜就我们看到随时上帝就怎样
不行，不可以。为什么？知道为什么上帝不让大卫建造圣殿？因为他手上流很多人血，因为他要打仗嘛，所以给他的后代说，后来所罗门才能够为了什么？为了上帝来建造圣殿。第二个，我们看到他在信仰上很棒的，就是设立了祭司跟利未人共职的制度。第三个，他能够统一的12支派，从只有一个支派1对11犹大支派支持他，剩下的这个便雅悯支派其他支派都支持了扫罗、伊斯波设，对不对？如果你有去看，我怀疑你们到底有没有在听迦南之声？牧者准备得很辛苦，对吧？好，那我们透过这个，我们才能够知道了解，原来这个脉络、这个应许跟你我有关。如果今天跟你无关，牧师不会叫你看。但是因为这个就是跟我们有关，所以透过这样的一个祭司公职的制度，恢复人跟上帝之间的关系啊。所以祭司是什么角色？所以既然我们新教的精神做什么？万民皆什么？那祭司的角色是什么？再提醒一下，祭司的角色就是我代表上帝来到人的面前，向他彰显他的上帝的慈爱。所以昨天有告别礼拜，这牧师代表还有弟兄姐妹代表，在参与的那个敬拜的过程当中，礼拜的当中，家属得安慰。就是当这些有需要的人，当你向他彰显慈爱的时候，是代表上帝啊，施恩了。然后我代表人来到上帝的面前，主啊，恳求你帮助，你医治，你供应，你帮助，赐平安给他。所以祭司的角色是代表人来到上帝的面前，求上帝怎样怜悯。代表上帝，所以我君尊的祭司是圣洁的国度。代表上帝来到什么样？代表上帝来到人的面前，来给你恩典，给你平安，给你赐福，给你，这样明白吗？好，所以这个是他很棒的一个那他能够，圣经告诉我们说，他享受了太平盛世而今天前面都忘了，至少记这2点。你认识这位神是怎样吗？跟你旁边说是应许之约的上帝，是应许嘛，对不对？他要给你应许啊。第二个呢，你呢？我是承受应许之约的子民。来跟你的旁边说，我是承受应许之约的子民。刚才牧师告诉我们说，你是应许之约的继承人。其实在以弗所书新约的时候就告诉我们说，我们可以成为这个应许之约的继承人，或者是局外人。什么叫局外人啊？静好，什么叫局外人？没你的代志，没你的份啊，这样明白吗？跟你有什么关系？你要插一脚，去走，没有你的份，这样明白吗？所以这个应许说要让你享受平安、享受太平、享受恩典、享受救赎，你有没有份？就看你自己，好不好？就看你自己。所以在基督的恩典里面有赐平安，所以上帝应许在这个约定里面说，我要让你的国享受什么？太平、平安吗？你觉得我们此刻我们台湾需不需要平安？需要。你现在有在考虑买房吗？我有啊。那考虑那个习近平会不会再导弹啊？房价会不会再跌一下这样？或者说我刚做一个生意然后在大陆要小心一点因为它是常常在改变，对不对？好，那是不是稳定？是不是平安？我们看俄乌战争战到现在还没有停止啊，对不对？应验了什么？圣经的话，国攻打国，民攻打民，这些预言都应验了嘛？
大概还剩3%哦，3-4%还没有应验的预言是什么？有关末日。其他的在圣经里面有关耶稣、有关这些圣经的一些的预言，大概96%都应验了。好，今天我们要透过这个，为什么在基督里面无份？为什么？来，我们来读看看。来，无论进哪一家，先要说愿这一家平安。那里若有当得平安的人，你们所求的平安就必临到那家。不然呢？你传福音被拒绝，要不要灰心？为什么？不然那个什么，归给谁？平安归给谁？归给你自己，这样你才不会失落。但是你总不能说，你最好拒绝，让平安临到我，不要这样好不好？如果他接受了，神的平安也是给你了哦。所以当你传福音的，这是耶稣在设立70位传福音的人，他说什么？庄稼要收的很多，但是呢，做工的少，所以在告诉我们说，要把握住做工。昨天我很感动啊，看到叶桂美姐妹哦，她生前她做志工，她传福音哦，所以我跟一位大陆的这个新住民他说我在很凄惨无助的时候，他传福音给我，然后改变我的生命，改变我的生活。一粒麦子如果不落地，依然一粒；落地了就成为什么？结出果实来啊！所以感谢主，我们看到，当你传福音被拒绝，不要灰心哦。我们传神的平安。所以如果拒绝的没有平安，没有份哦。所以在基督的救赎无关是因为什么？我拒绝耶稣基督。耶稣是什么意思啊？耶稣是上帝要拯救。那你拒绝耶稣的拯救，表示你在这个救赎里面有没有关系？没有关联啊。等一下我们会看到关联跟没有关联的差别在哪里哦。第二个是不愿意悔改。彼得在讲道的时候，然后他们内心扎心，然后问说：“我该怎么办？”彼得就告诉他们说：“你们要悔改然后接受耶稣，受洗归入他的名嘛。如果不悔改，当然跟耶稣的救赎无关。在他说的成了，跟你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啊，因为如果你拒绝，你不愿意你如果不相信，上帝透过亚伯拉罕一直到大卫，然后大卫之约跟我有什么关系？他的国永远坚立，他的应许永远存续，跟我有什么关系？有。如果没有关系，我们就成为外邦人而已啊。好，所以在基督里面，我们没有盼望。所以在告别礼拜的时候明天我就去鞠个躬，这样。女儿有信主，但是父亲没有信主。很可惜很可惜。所以我常常跟这些慕道的朋友或是民间信仰的朋友对话，那你100年之后你何去何从？要往哪里生？往生往哪里生？牧师讲过了，对不对？往哪里生？我教你们那么多次，至少6道记一下嘛，对。6道哪几道？不知道。天道、人道、阿修罗道、地狱道、恶鬼道、畜生道，到底哪一道说不知道？所以你跟孔子一样聪明嘛，对不对？他说未知生焉知死，所以孔子也不知道。牧师在教你们怎么跟这一些人对话，就好像摩西说：“我跟你讲一遍重生。”不知道，但是我可以告诉你，你可以知道永生啊，对不对？你可以在基督里面有盼望。过去旧约用祭祀，用牲畜祭祀，为什么今天新约我们不用？我们用心灵跟诚实，我们用奉献来敬拜上帝。这是因为耶稣，他成为上帝的羔羊，除去世人的罪。所以施洗约翰告诉他的门徒说：“看，
看了不是骂人哦，看了神的羔羊除去什么世人的罪，取代了低公嘎干嘛，然后牺牲，明白吗？所以我们今天不用牲畜了，哦，旧约还是这样的献祭哦，但是因为耶稣为我们付上代价，所以我们今天可以用自己的心灵跟诚实，或是所谓的真理来敬拜。所以如果我们不相信耶稣的应许，你没有份。来，一起来念来。所以你们应当纪念，你们从前按肉体是外邦人，是称没受割礼的。这明原是那些凭人手在肉身上称为受割礼之人所起的。所以你们应当纪念，你们从前按肉体是外邦人，是称为没受割礼的。这名原是那些凭人手在肉身上称为受割礼之人所起的。那时你们与基督无关，在以色列国民以外，在所应许的诸约上是局外人，并且活在世上没有指望，没有上帝。这样明白了吗？没有受割礼，如果用现代的言语说，你还没有受洗，你还没有接受耶稣成为你生命的主，那你是局外人吗？你是局外人。你有盼望吗？你没有盼望，就那么简单。好，所以我们再看一下在你们与基督无关，在以色列国民以外，在所应许的诸约是什么？局外人。所以局外人就是没结婚啦，跟你没地带啦，没有关联啦。但是上帝的慈爱让我们要知道，你可以的，你可以成为继承人，而不是局外人。一起来，上帝要让他们知道，这奥秘在外邦人中有何等丰盛的荣耀，就是基督在你们心里成了得荣耀的盼望。所以关键在什么？耶稣啊！所以耶稣是我们得应许成为继承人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所以为什么要信耶稣？我们来看跟大卫有什么关系？马太福音1章1节，一起来。耶稣的家谱如下：耶稣基督是大卫的后代，大卫是亚伯拉罕的后代。所以从亚伯拉罕一直到大卫到耶稣，这样算起来几代？14加起来几代？14代加14代加42代。然后从耶稣到我们现在呢，不知道几代。但是如果你接受耶稣，你就在这个应许之约，从大卫的应许一直到现在，透过耶稣基督成就了，成了。所以他说成了，完成了，完成了上帝要拯救世人的一个应许。所以等着现在是你要不要，信不信由你。所以很奇妙，就是你可以相信的话，你就可以享受什么？上帝的平安。所以大卫他信靠主，他享受什么？宫中的太平，他享受他的太平盛世，不受仇敌的侵扰。你在你的职场也是一样，当你信靠上帝，神就使你成为平安之子，不受竞争对手的挑战跟搅扰。我们来看耶稣对他的门徒说什么？是他将死的时候，他将付上代价的时候，一起来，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也不要胆怯。原来耶稣留给我们是平安的，即使他要付上代价，在众人的眼光当中死了就没有了，对不对？但是没有想到耶稣他胜过死亡权势，他应许说我去为你们预备地方。昨天才讲到而已每一次大概告别礼拜，牧师都会提醒他们阿利贝克都往哪里生，对不对？耶稣说我去为你们预备地方，预备好了就要来接你们回家。昨天牧师娘看到隔壁的那个厅踩一栋那个
别墅，纸扎的啦，纸扎啊，3层。他问我说大概多少钱？据我的经验，3房2厅还有这个外劳司机这大概2万5。我仔细看不得了，里面还有电梯。3楼还有佣人，那这样可能比较贵一点。烧一烧就好像让家人可以到另外一个世界，享受那个别墅可以住吗？你想可以吗？道士都没有死过，他怎么引魂？牧师会不会引魂？你们说会不会？你们怀疑啊？跟你旁边说，当然不会。只有谁可以引魂？告诉你说，只有耶稣可以引魂，只有耶稣，因为他死过，他胜过，他从哪里来？他当然赐给你的魂，他可以回收嘛。所以最后可以资源回收，你知道吗？我们最后一口气，神回收回来啊！你太劳累了，回家。真的很突然哦。我们的桂梅姐妹上次有报告，就早上才听急诊但她的心愿就是有一天可以回家，没有拖累，没有痛苦。7点22晚上就回家了。我在为他祝福，还没有回到家，我还没有回到教会，就又接到电话，又马上赶回去处理了。但是我看到他面容是很漂亮，很平安。神给我们的平安是直到永恒。弟兄姐妹，虽然哀伤但是我为他高兴，因为不用拖累不用躺在床上像我父亲以前中风躺3年多，我祖母躺了10年多，很难过的，很辛苦了，照顾人也很辛苦了。所以弟兄姐妹，耶稣给我们平安是直到永远，所以不用忧愁我们要怎么样跟人讲？好像保罗告诉帖撒罗尼迦这些的信徒说，我们要怎么做？一起来。愿赐平安的主随时用各种方法赐平安给你们。愿主与你们大家同在。这个是教我们怎么样祝福人，不是口里称平安。今天有一个人没有饭吃，平安神会透过你，可能给他一个便当，彰显神的慈爱，让他感受到有温暖，有平安。所以我们看到平安是谁可以得着？只有那个有身份的人。我常常听到说，牧师，你可不可以为我谁他现在怎样，然后为他祷告，可不可以？我说祷告可以，但是能不能成就，关键在什么？他信不信？明白吗？要我为他祷告，他心里如果不相信耶稣，那这个祷告有没有用？没有用所以我都会先问他，你要不要让耶稣来帮助你？如果你要，我为你祝福；如果你不要，为你祝福是白白的祝福。要邀请你做主耶稣，我邀请你做灵、思想、情感、意志、身体的主。你知道，当他做这样宣告的时候，他认耶稣。他要愿意敞开，让主权耶稣来掌权。所以，我们看到在今天所看到经文说什么？我要做他的父，他要做我的子。然后他若犯罪，我必用人的杖责打他，用人的鞭责罚他。爱他就要管教，对不对？以前我们读书牧师读册较含慢所以常常被老师打。以前的藤条，如果跟我大概差不多同年纪老师的藤条那么粗，对不对？考不及格差几分就打几下，对不对？不然就打哪里？小腿，因为裤子穿起来看不到。那被妈妈打的时候，妈妈都会用什么？比较细的你们都没有经验吗？扫把，那竹扫把，秀锤音然后
秀锤啊，然后秀锤筋啊，然后下去不会伤到骨，但是让你痛不欲生爱就要管教，你现在管教看看，拿起来要打，我打113哦。所以现在你看，没有亲情忏悔，哇，你不能管教子杀父，父杀子，所以要称为上帝的儿女，就要被管教你好，神就赐福嘛，对不对？谁可以成为上帝的儿女？来，一起来读来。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是他们权柄做什么？上帝的儿女。哇，接待，然后呢，很重要的哦。我上帝的灵和我们的灵怎样？一同证实我们是上帝的儿女。既然是上帝的儿女，我们就享有上帝为他的子民所预备的福泽，也要跟基督同享上帝所为他保留的。因为只要我们分担基督的苦难，我们也要分享他的荣耀。所以，当你信主了，当你接受耶稣受洗归入他的名下的时候，这个身份连圣灵就对你是。所以当牧师9月第一个礼拜有受洗嘛，对不对？然后我会问你要不要承认上帝是你的天父，耶稣作为你的救主，圣灵作为你的保惠师，愿不愿意？愿意。好像不大愿意但说愿意，你知道愿意的时候是什么？代表什么？我愿意代表你可以与基督同享他所有，好像以弗所书第1章第3节，上帝在基督耶稣里将天上各样属灵的福泽福气都要怎样赐给你？不是一样，不是2样，是各样，你要不要？当然要啊，对不对？所以这个身份可以让我们成为继承人，承接上帝在基督里面所有的产业。你知道我是公主王子吗？你知道我是王子吗？跟你旁边说你是王子或是公主，好吧？你是男的就王子，你是女的就公主，不对吗？那你有富有的阿爸父，你随时都可以向他求你有权柄的阿爸父，谁敢欺负你？临界的谁敢动你你不知道我老爸什么人第一大的，对，谁敢动你？这些邪灵敢搅扰你吗？这一些的视为的仇敌敢搅扰大卫吗？他们知道上帝是他的靠山嘛，对不对？上帝使他四境都怎样平安，是因为有他的保守，所以得着上帝的应许，是因为你相信，你接受，你愿意。所以我们一起来宣告：来，你的家和你的国必在我面前永远坚立，你的国位也必坚定，直到永远。哇！你做的事业，神必为你坚定，为你坚立。看到没有？这个身份不一样。那对新约来讲，对我们来讲是什么？来，你们凡受洗归入基督的，都披戴基督了。不再分犹太人或希腊人，不再分为奴的自主的，不再分男的女的，因为你们在基督耶稣里都成为一了。既然你们属于基督，你们就是亚伯拉罕的子孙，是照着应许承受产业的了。所以你是不是继承人？你是不是承受产业的那一位？信不信由你，你可以做决定。今天你受洗了，归入耶稣基督了，不仅是神的各样属灵福气给你，还有一天我们都要卸下劳苦重担，我们结束了来到地上的旅程，对不对？保罗说，我们好像拆帐篷一样，拆掉，然后要回家。外邦人不敢讲死，讲他回家了，回哪个家
还是像最近的野火，对不对？夏威夷的野火，毛伊岛烧得无家可归，推进去烧，造哦，有没有？别造一堆，跑去哪里啊？对不对？如果没有信主了，跪着，然后就叫他们的亲人赶快跑哦，赶快跑哦，火来了！啊，火了，你还要推他进去烧。但是我们不一样，我们说平安随主去，他日在天上相见。平安对主去之后，天天搁上去。我们存着什么盼望？就昨天了。所以真的牧师不容易，你知道，牧师不是一般人干的。对，昨天要跟这个哀伤人同哀哭哦。等一下我完之后，马上 Uber 来接我，要去参加文定的喜宴，你知道吗？感谢主哦，是因为我们有盼望，说我们对这些我们都看得很开，而且我们随时有没有预备好？我们的弟兄的女儿要嫁女儿，文定之喜，牧师为我的女儿祝福一下。我说好，但是我要结束这个主日礼拜完之后我才赶过去哦。他们说要12点，我来不及哦。不过感谢主，我要为这一对新人祝福。为什么？因为如果他们是能够承接上帝的应许的继承人，牧师愿意为他们祝福。哦，今天完之后，明天早上又要一鞠躬，又要赶到彰化去哦。感谢主哦。你知道，如果你拥有这样的福分，你随时都可以面对，不管是喜跟乐，我随时随在，是因为神给你有这样的能力，不然很难。所以你信吗？你信在基督里面的应许吗？有人很多，我相信，我相信，但是你要吗？你要吗？才是重点呢。你信不够，你要才是重点。是关键，是进入到脱离局外人，成为应许之子，成为继承人很重要的关键。你要吗？我们一起站立，我们来透过这首诗歌，我要神你丰盛的应许。这个应许之约跟我是有关系，直到永恒。我有永恒的盼望。我们用心来唱来。你仰念保守你所爱的，你护庇永远不离不弃，你将我从淤泥里捧起，放我在你的手心。我凭着信心领取你丰盛的应许，世界也不能夺取神美好的旨意。我凭着信心领取你恩典永不止息，看见美好应许成就，荣耀全都归于你。当我们在唱耶的时候，我们仰望神的恩典，我们愿意承受神的应许，我们对神说：主，我要成为继承人。你仰念保守你所爱的，你护庇永远不离不弃，你将我从淤泥里捧起，放我在你的手心。一起来宣告来。我凭着信心领取你丰盛的应许，世界也不能夺取神美好的旨意。我凭着信心领取你恩典永不止息，看见美好应许成就，荣耀全都归于你。我凭着信心领取你丰盛的应
应许，世界也不能夺去神美好的旨意。我凭着信心领取，你恩典永不止息，看见美好应许成就，荣耀全都归于你。弟兄姐妹，你得着这个应许了吗？如果你受洗了，你是得着这个应许，但是不要停留你领受，你要让你的家成为应许的家，你要成为应许赐福的管道。如果你还没有把握住机会，把握住神还给你有生命的气息的时候，跟主说：我要你成为我的主，我要在基督里面所有的应许直到永恒。你要跟神说：我要，不是我知道，我相信，我要。再唱一次，从副歌再唱的时候，我们要宣告说：我要领受你丰盛的应许哦。心领取你丰盛的应许，世界也不能夺去这美好的旨意。我凭着信心领取，你恩典永不止息，看见美好应许成就，荣耀全都归于你。我等候主，我相信你爱我永不放弃，世界也不能夺去神美好的旨意。我等候主，我相信你旨意高过我的，看见美好应许成就，我全心全意敬拜你。看见美好应许，看见美好应许成就，我全心全意敬拜你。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看见你美好的应许，我们要快跑来跟随你。可你知道我们在担忧从家族来的压力，或者是我们还不是很明白，求主圣灵来启动，来感动我们，让真理使我们得着自由。主，谢谢你，你的应许之约，从亚伯拉罕一直到大卫，一直到我们不要让这个应许之约从我们来停止，我们要代代的施恩，让你施恩到千代。愿你赐福，也奉你名来祝福这些还没有接受主你成为他们生命的主，他们还在局外的这样的身份当中。主，我要奉你名来祝福这些弟兄姐妹，他们要成为在基督应许里面的继承人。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也愿基督耶稣胜过死亡权势，在十字架成了这样的权柄，这样的一个救恩临到你们。天父上帝，用你永不改变的慈爱来护卫着我们出入门府。主圣灵感动我们的心，让我们知道我们的身份是应许之子，是继承人，也能够帮助许许多人能够成为同得福音好处的人。谢谢主，垂听我们同心合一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